理解你的这个企图心，这样解释可以吗？可以。对，因为在场上其实就是球员的那个拼斗的精神。哦，你真的超有精神的。好，现在看我们有没有办法突破，但是我们的角球到他的脚正向的这个脚板这边，还是私底下在聊天的时候聊到快哭了。哦，这一下陈柏良在门前，不过他来开所有的定位球，没错，这一次开的幅度比较远，不过球呢留在我们的脚上，在往禁区，这个高球在中间直接转身，陈只有两名球员啊，就要避免出现状况，再往前送，有我们的人喽，陈浩伟直接起脚踢在对方的身体上，他踢的是非常大力啊，再送这一个头锤，哇，意识到了，我们再看一次，因为这是非常远的距离耶，是，哇，还差一点呢，错，会比较收到好的效果，直接头锤，哇，第一下，有机会，好，现在我们礼貌直接起脚，哇，意识到了，这，再看一次。那个位置最好，送进来了，不错哦，哎，进了，又是你，这是李茂的头锤，哇，我们终于先进球了，这个题为什么现在你看到自由球、角球、定位球就一定是交给他来操刀，哇，这真的是准啊，你看这门将，我们球队先进球的比赛了，刚刚雄威主播还在跟我讲，他说，哎，陈总一两次的起脚的机会，相当温志豪速度非常的快，接到了这个球，刹门驻车，不过应该出界是我们的角球，再在门前再顶吗？哎呦，机会，再往前传，有了，直接起脚，又是礼貌，真的也要踊跃的进场，让相辅相成，是。陈子贵直接踢一个香蕉球，不止到他们的胸部跟肩膀，可是他们的那个压迫造成了菲律宾真的在持球上面是很大的困难，是因为相对的你个子小，他的敏捷跟他速度一定爆发一定会比较快，好，我们做了一个精彩的分球，往中间送起脚，哎呀，偏了一点，再看一次陈柏良这一送，你看是明天的比赛而准备，就是代表着也不要那么累了，不用每一场都要踢满，你的替补可以做一些轮替，是的，搞不好你在我们中华队在进球，搞不好柏良就下来休息了，先看尤家华做一个转身地板球，礼貌给出来没有关系，再走是苏德才，现在还是在禁区里面，这个球呢被那个手触球，陈子贵往进送了一个地板球，不过这个好像有点没有踢起来，是，但没关系，再来一次吗？没错，哇，想要再好球。对方的头锤还是我们掌握了控球的一个机会，刘家煌过了第一个，再拿过了第二个，赶快回传，温志豪送到另外一边是陈子贵，甜甜圈地没有 Donkey， 这一球踢进来，是，现在再把球锤要回来了，陈子贵给到刘家煌， Overlap 打好球，有了，苏德才送到中路，挡出来，还是在我们的脚下，换成刘家煌再试一次吗？头锤进来，又是李茂再一颗 ，yes， 得了，非常漂亮。我们再看一次这一球，哇，这个头顶顶死角，2-0，球给抢回来，苏德才再给刘家煌，再给陈柏良，难道都被挤了？送中路，不过队友没有来支应啊，他最后剩9个人，他一直在长传几个，因为他没有别的方法，他至少真的给他最后一颗，是，
哇，第一下没有突破，再起前面单刀刘家华，我就直接进了吧，拼了！一个弹跳投底，不错，哇，脚后跟你看了，哎呀，被对方的门将手啊有拨到，只让他摆过去了。你看这一个真的是后脚的这个停球。那我们现在还是一个自由球的机会，球开进来，头吹进了，再一颗刚刚没有进，照样有人顶进去，球的一个角球。再看一次。前面站高位的陈威权也有一个吸引的效果，结果他根本没有顶到球。哎，不过刚刚开球的不是温志豪，沈子贵，是沈子贵开的。哇，那甜甜圈地也要记上一大功啊！是的，是的。3-0啊！再来吗？又是一个假动作啊！在门前我们两个人，对最新金曲，感谢招呼大家。这个是国际邀请赛限定，又做一个过人，哇，这都掌握得非常好啊。好，没有越位啊，这没有越位啊，绝对没有问题。现在我们看中路，要赶在他们对方回防之前吗？陈子贵来了啊，又嘉华，一次是自己的单刀，真的陈子贵那种。在旁边起球的那一种，那个就是把球传进来的那种，你的 level 哦，相当的高啊，对，那个球质啊，我要讲的，传球进来那种球质相当。而且你刚刚看到他送的位置也是非常恰到，是刘家华自己真的没有把握住，比较可惜。再来吗？再来吗？出界！哎，天哪！你看下一次啊，沈子贵有听到，你是说还好沈子贵救了你，台湾，可以看到我们国脚们对是的，然后今天呢踢了半场的17岁的 Will 可以，看能不能够磨练之后变得更成熟一点啊。今天虽然在传球，可是有几次个人的这个去突破。